夏天到了，很多人啊都便秘、尿黄、口干舌燥、体虚浮肿，这些啊都是暑热难消造成的。今天我们就来试试利尿消肿、清热解暑的古法冬瓜茶吧。首先取冬瓜300克，红糖100克，冬瓜去皮切成小块，放入碗中备用，然后把红糖切碎，撒上去搅拌均匀，腌制1到2个小时即可。期间啊，需要多次的搅拌，等到冬瓜出水，红糖化开，就可以开煮了。先用大火烧开，然后转成小火，等到冬瓜的颜色变深，糖浆浓稠即可出锅，用纱布过滤，再用勺子按压，把滤出来的糖浆存到罐中，冷藏的话可以保存1周左右。我们喝的时候要适量的糖浆加水，再来点冰块就更好了。一杯口感清凉、去火消暑的冬瓜茶就做好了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冬瓜性寒，经期的女性和脾胃虚寒的人士不能多吃哦。跟着我，把健康吃回来。